特地开车来受风的一次。这里有一颗米，竟然在拍人家的厕所。但是我们来的季节好像不对，北埔，哎，不是北埔，北埔在新竹。第一站呢就是吃，哎呦，总是按照旅行，你好像里长哦，到处巡视哎。环岛之旅出发！我们这次呢要顺时钟环岛，从宜兰下去，所以第一站我们会先到宜兰。现在已经10:55了，现在才要出门，塞车了。现在看起来整条都是红的。我们现在还没到蓬山隧道，看起来应该是前面有车祸，所以它封闭了一个车道。看右边车道它打叉叉，所以现在全部的车都只能走这个车道。到宜兰了，第一站呢来到礁溪，要来吃礁溪的有一间叫做阿嬷葱油饼，一个小辣。我不要你这样，好，不要这样。我吧，光看它这个饼皮就跟那个花莲的炸弹葱油饼不一样，它这个感觉比较白，好像没有这么蓬。它这个面粉感不重，没有这么蓬松，但它吃起来没有这么油，它有一坨葱放在那个蛋上，因为它的酱是甜辣酱，不是酱油。第二站来到宜兰东山的三奇美境，它被誉为是东山的博朗大道。我把车停在天公庙这里，然后从这个小径这样走过去。是我们来的季节好像不对，田都已经收割了。然后看过去长这样，应该要它整片绿的或整片金黄色的时候来，应该就会很美。但现在11月的时候是长这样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南方澳，要去吃南方澳这边有一间叫做廖荣川米糕。没有吗？为什么没开？我们改吃这一间阿海海鲜。欢迎进来。我们在南方澳观景台，今天刚好天气不错，所以今天的 view 很棒。前面这就是内皮海滩，这海滩跟我们想象的颜色不太一样，它是有点灰黑色的海滩。这里是豆腐夹。我开到花莲了，我们在新城刚刚去买的这个加心柠檬，现在要开去住宿的地方了。第一天晚上要住花莲，现在已经快5点了，38分钟到花莲。抵达花莲了，我们原本想要在花莲吃的晚餐，都不知道为什么刚好今天都公休，因为今天刚好礼拜三吧，很多店都礼拜三公休。我们现在还不知道晚餐要吃什么。我找到的美食清单里面有一间，走开，就是这个玉里桥头臭豆腐，他自己搬椅开始开到晚上6:30，我们现在是6:20，他说剩3个大的，所以我们就拿这个最后3份。人家内用是盘子装耶，我们是真的。好，谢谢。它的臭豆腐好嫩，有点像炸豆腐的，但是又保有臭豆腐的口味，里面很嫩耶。它叫地有分店的，真的。吃完臭豆腐之后，现在要来吃蚵仔煎海埔蚵仔煎。我们之前就吃过这一间，之前是在公主尾，现在搬到了民国路上面。
吃完蚵仔煎，下一间我们要吃对面这个菜记豆花，它就在花莲文创园区的对面。来花莲这么多次，我竟然没有吃过，我是刚刚上网查才知道这一间的。我要吃这个隐藏版菜单，薏仁豆花加粉圆。第一次来吗？跟着脸就对了，这是它的招牌。听说它最有名的是它的薏仁汤，是薏仁豆花加粉圆，它的隐藏版。它不是加糖水，它的豆花是加薏仁汤，然后把豆花淋在薏仁汤上面，再加粉圆。因为它没有加糖，没有什么甜味。那我反而想想，就你不会越吃越苦，它的豆花有炭烧味。我们今天最后一餐要来吃罗森三酱鸡排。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吃鸡排了，我都不知道现在鸡排一份要90块耶。它上面很明显有淋酱，鸡排淋酱就湿湿的脆的嘛，它已经湿湿软软的。我还是比较喜欢一般的鸡排，因为它淋过酱之后就变得湿湿软软，就是软掉的鸡排，外皮也不脆。那是我个人的口感，它的酱就是有一点甜的，咸甜咸甜的味道。Day two， 现在是早上快10点，我们第一站要先去买上次来花莲有买的一间泡芙，叫做福瑞丽，它是花莲的老字号。上次我们吃觉得还不错，所以这次也要来吃。但是呢，我们这次来发现它好像店面变大了耶。它之前是在林里路前面有一间小小，哎呦，不小心按到你说小小的店面，可是它现在店面变超大了。我们来到花莲的寿丰，它现在天气超好的。这一间叫做小河山谷，花莲这边很有名的一间早午餐店。我们现在等它10点半开始营业。听说它的厕所是完美级的厕所。这个是经典小河农村，是它的早午餐系列。还点了一个，这是它的招牌烤布雷鲑鱼明太子乌龙面，它上面这是南瓜泥，有做烤布雷的方式，所以他说吃起来会咸甜咸甜的，觉得蛮好吃的。它的那个明太子放的蛮多的，但是它那个烤布雷它让你觉得咸甜咸甜的部分很少，就是那个烤布雷的部分只有一点点，它都是浓郁的明太子。我竟然吃到现在觉得好饱，分量不少，满满的明太子。而且我们平日已经做了大概40分钟了，今天店目前就只有我们一组客人。在网络上还写说大排长龙，如果没有第一批进来就要等很久，好幸运的平日来就是有这种好处。是我们刚刚买的瑞丽泡芙，这个口味是外焦关，它里面是包大溪地香草，它的内馅好浓郁哦。但我觉得它饼皮还好，它饼皮就软软的，但它的内馅蛮厉害的。我们这次花莲没有排什么行程，因为花莲来过很多次了，所以花莲的景点其实我们都去过。但是呢，花莲最近有一个新景点，就是这个星巴克花莲理想门市，它就在理想大地的旁边，旁边就有停车场了。这附近真的是什么都没有哎。应该要来踩点一下的吧。这里是净土北回归线标，我们刚刚就是沿着台11线海线开。我们现在到了一个五山门教会，是一个基督教的教会。原本在79年的时候，因为台风，原本的那个建筑被毁，居民就临时重新建造了一个很像诺亚方舟的造型，它的外观造型很酷。完美的取景点就在这边，这条路除了可以拍到教堂，还可以一路这样看向海耶。小白与教会，小白到了第二天上面都是灰了，已经不白了。再来一个完美景点，这也是我昨天临时找到的，就是这个台东版鸟居，它就是永福社区的牌楼，看下去就是海，所以就被完美发现了这个秘境。
们来到三千台了，但是它现在封桥，这个封桥要封到民国113年。我上次来三千台也是因为台风，然后封桥不能过，大家都是在这边。这声音好疗愈哦。Give me butterflies when you smile, and it feels so good. I just can't hide. I wanna. 你不是要帮我导览哦？你来了。这你家后花园吗？那我来海滩。这里是都立沙滩。然后刚刚沿路呢，因为他车是不能开进来，所以我们是停在大马路边，走进来大概5分钟而已。然后有狗狗陪着我们一起走进来。你回来了，你好像里长哦，到处巡视耶。他刚刚陪我们一路走到海滩，现在走回去的路上，他还是陪我们一起走回去，顺便巡视一下邻里之间有没有什么状况。吃东河包子的，很久很久以前我们有吃过，我们有吃过大马路旁边的那间东河包子，我们现在要来吃的是旧街，之前也有吃过这一间旧街东河包子，听说很多在地人都不吃这一间。它的内馅的肉汁很香耶，好吃，每次开车经过东河就会买包子来吃。金尊鹿连岛是前面这个，台东人的素食店到了蓝蜻蜓。我们第二天晚上住台东台点蓝蜻蜓，是来台东一定要吃的素食店。我们点了他的招牌炸鸡，他的胡椒盐加很多，已经先撒在这个炸鸡上面。有好吃的，现在肉很 juicy， 完炸的很干。外面的胡椒盐有画龙点睛的效果。台中有两间比较有名的是蓝蜻蜓，另外一间是也有人推荐叫阿红炸鸡。很久很久以前吃过，但我已经忘记它的味道是怎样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比较。这间是榕树下米苔木，这间大概是我们这两天看到最多人的一间店了，大家一进来超级多人，蛮强的，是味道太重，今天的肉燥加超多，台鱼片也放很多，对，台鱼的味道很重，但是也蛮鲜。吃完一碗米苔木，已经快把一瓶水喝光了，这个味道真的是有点太重。我们吃饱之后呢，来到了铁花村。这跟我很早很早以前来到的铁花村有点不太一样，感觉变得比较多摊贩跟市集，变得比较热闹。开个手杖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去吧台点一杯就可以做了。谢谢。我们进来铁花村里面，它8点会有演出，然后只要点一杯饮料就可以免费听。台在那边，今天有两组原住民歌手。来到铁花村呢，我们也安排非常好的在地歌手。铁花村呢，它到今年12月之后就要关掉了。我们现在是11月啦，应该是说最后一次来台东的铁花村听音乐，啊，之后就要收起来了，觉得很可惜，之后都没有了。有这种活动，觉得很棒，这是台东的一个特色。你出现，仿佛我们早已经相恋，女孩更爱笑。男孩爱有时没事陪着他不闹，陪我到回不去的远方，原来我更快乐，只是不愿
解释，你给过我答案。